是我开店前本来就有的，但是我一点也不喜欢，也不会想去看，甚至希望它快点坏掉。因为人与人之间如果互相信任，根本就不需要监视器嘛。我知道了，以后我不会再犯。当然了，阿良叔叔相信你。我懂了，叔叔是希望人人都有24小时不打烊的良心和信任。没错，你说的真好。因为一时贪心，我以为杂货店没有店员，就算拿了一包巧克力也不会有人发现。可是我的行为不但不对，还在无形中破坏了人与人之间的信任。幸好阿良叔叔愿意相信我，让我知道信任与良心的可贵。买票风云，最新一季的星际选秀争霸战票选活动即将开始喽！欢迎有各项才艺的朋友将影片上传，开放观众上网票选，选出最佳才艺奖。好好哦，可惜没有儿童组的，不然我也想参加。原来李明也有明星梦啊！等一下，我刚刚过来的时候，经过黎明活动中心，发现这个耶！参赛者的年龄限制8到12岁，将由黎明票选出冠军。啊，耶！我要参加。婉儿，你是从小学芭蕾舞吗？你去参加嘛。我妈。对啊，我们一起参加吧。好，好吧。我有一只小猫，从来也不起。妮妮的歌喉不知道是遗传谁，高音上不去，低音下不来，根本就是五音不全嘛。这还用说？不行，妮妮这样要怎么赢得比赛？看来还是要我出马。我有一只小猫。什么？我在看婉儿跳舞的影片，她要我帮忙看看有没有哪里需要加强的。真的，我也要看。婉儿跳得很好哦，不愧是从小开始学的。婉儿跳得这么好，我要怎么赢她呢？有了，这是我从小到大存的零用钱。我现在决定用这些钱请你们做一件事。哦，我希望明天在儿童才艺大赛大家可以把票投给我，这样每个人就可以得到50元的奖励。这是真的吗？只要把票投给你就可以有50元？当然是真的，我才不会骗人呢。可是我们还没有看过你跟其他人的表演呢，怎么确定你就是最棒的呢？还把票投给你。哎呦，这么简单就可以赚50元，你不想吗？好像真的很划算呢，而且又没有损失。不然我加价，只要投给我，1人100元。100元？而且等一下就可以把钱带走。表示我并不是骗你们的。好了，就这么说定了，大家明天记得一定要投给我哦。美丽，我们明天真的要投他吗？下一位4号妮妮，请掌声鼓励。谢谢4号妮妮的精彩表演，下一位也是最后一位参赛者，5号婉儿，请大家掌声鼓励。
表演到此结束，请各位参赛者上台，也请各位观众踊跃投票，选出今年度光明里的儿童才艺冠军。各位，快点来投给我哦！怎么样？怎么样？我刚刚唱的还不错吧？啊！大家果然都投给婉儿。没关系，还好我有准备。美丽汤圆呢？怎么还不来投票？这里，这里，快来投票！啊，你们！等一下，先别走啊！等一下，别走啊，妮妮！我们要把钱还给你。你们为什么不帮我？如果觉得100元太少，我可以给你们200元啊！我不瞒你，还有很多钱。哦，不是多少钱的问题了。如果我们把票投给你，不就是对其他人太不公平了吗？就是说啊，这是才艺比赛，本来就应该把票投给我们觉得表现最好的人，不是吗？毕竟这不是买票比赛啊。买票比赛？我只是想赢而已啊。我们知道你想赢，可是如果我们真的把票都投给你，你也赢了，真的会高兴吗？为什么不会高兴？我们投给你是因为你给我们钱，而不是真正觉得你的表现最好啊。对啊，荣誉感不是可以用钱买到的。笑死人了，唱这么难听，这样也能得冠军啊？大家的耳朵是怎么了？居然投给他？他之所以会赢啊，是因为买票。那不是我的原意啊，我只是想赢。我知道错了。没关系啦，你报名参加表演比赛，就比我们每一个人都好，真的很棒。是真的吗？对啊，你这次可能选到不适合的歌吧。下次好好选歌，一定会赢的。对啊，我们知道你已经很努力准备了，下次再努力吧。妮妮，妮妮，要不是你邀我一起参加才艺比赛，我也不会得冠军，所以我要跟你一起分享这个奖杯。啊，真的吗？对呀，我也要谢谢大家把票投给我。那太好了，这样的话我就再唱一首歌庆祝你的冠军。我有一只小马驴驮驮来耶。大家是不是跟我一样喜欢赢的感觉，甚至为了赢不择手段呢？可是用不光明不公平的方法，就算最后赢了比赛，也不是真正的胜利。真正的胜利和荣誉是留给真正有实力、不怕挑战，而不是花钱买票的人哦。大自然的逐客令。阿里山的姑娘美如水呀，阿里山的少年壮如山。哇，山上的风景真美。就是啊，现在我们要去的这个部落最近很热门，上星期邻居张先生一家才去玩过，他们说很漂亮，要我们一定也要去看看。到底有多漂亮呢？好想赶快到达部落。应该在半个钟头就到了。哇，奇怪，这里怎么塞住了？不是已经到入口处了吗？前面是怎么回事啊？怎么塞成这个样子？哎，各位，通往部落的路已经封闭，我们要抗议，为了发展观光，让部落的文化
土地、人文遭到破坏。如果大家愿意对大自然表示尊敬，降低对自然以及部落的伤害，请不要开车入山，请以步行的方式进入。步行？太夸张了吧！我一家有老有小，要走几个钟头入山，这样太过分了啦！什么嘛，不去就不去，了不起啊，又不是只有你们一个部落。老爸，怎么办啊？不开车的话，好像还要再走一个多钟头的路哎。既然来了，就用走的吧，当做运动。毕竟这是人家的土地，要尊重人家。我刚刚已经说了，山路现在是封闭的，不能开车上山。如果要上山，就只能步行。莫名其妙，我今天就是要开车上山。为什么就是有人学不会尊重呢？你好，我们愿意步行进入部落，不知道方不方便？只要愿意步行，我们都很欢迎，但也希望能够保持安静，不要大声喧哗，并且将垃圾带下山，不要留在部落里。没问题，除了相机，我们没有带任何饮料或食物，绝对不会制造任何垃圾。帮帮他们吧。干脆我带你们进部落吧。耶！如果开车进来，根本就没有办法近距离体验大自然的美好。对啊，步行进部落是对的。其实要大家步行进部落，就是希望大家能好好感受山里的风景和生态，而不是匆匆一瞥走马看花。那些游客不高兴我们封路造成不方便，对着我们大骂，我可以理解。但是他们不知道，部落因为开放观光，每天涌入超过上百辆的汽车，还有上千名的游客，人潮和车潮让我们族人饱受垃圾塞车之苦，加上空气和噪音污染，我们真的快要受不了了。我们很想和大家分享部落的好，但是希望能够管制进入部落的人数，让我们的土地好好休养生息，不想为了观光牺牲宝贵的自然环境生态以及族人的生活品质。土地、大自然是我们的母亲，不是拿来消费赚钱的。哦这是我妈妈，她非常好客，而且很会烧菜，你们可以来尝尝看哦。菜都是我们自己种的，没有农药。好哎，我肚子好饿哦。等吃完饭，我再带你们到只有族人知道的秘境逛逛，真正深入了解部落的美好。哇，太好了！这一趟太值得了。对啊。很多人都说喜欢大自然，但是却做出伤害土地生态的事。就像我们这次到部落去，很多游客不尊重当地的文化跟自然。既然到主人家里做客，就应该要谦卑跟尊重。真正爱大自然，就要保护它，尊重它，不要因为一时的贪心伤害了它。
天生我材必有用。回来啦，今天是不是发成绩单啊？我完蛋了啦，这成绩会不会太夸张了？还有老师评语，优点热情活泼，乐于助人；缺点上课爱说话，影响学习成绩。跟你说过几次了，上课要专心，不要这么爱讲话。看你成绩这么差，将来怎么办呢？今天来给我们分享的是老师的朋友王叔叔，他呢是一名非常特别的讲师，经常受邀到各大企业跟校园演讲，大家掌声欢迎。刚刚老师说我是非常特别的讲师，大家知道我哪里特别吗？我还是自己解答好了。其实我是一名口疾患者，曾经连自己的名字都讲不清楚呢。王叔叔有口疾，可是一点都感觉不出来啊。小时候因为口疾，我一个朋友都没有，也没有人愿意跟我玩，跟我讲话。最惨的是啊，他们还喜欢模仿我讲话，当面取笑我。王叔叔，如果你有口疾，为什么还想当讲师呢？因为我小时候常看电视上的名人侃侃而谈，于是希望我自己长大后也能够像他们一样。家人都觉得我在做梦，要我去工厂学一技之长，但是我不想因为天生的缺陷阻碍了我的梦想。王叔叔，我想请问一下，可是如果叔叔不能正常讲话，那你要怎么演讲呢？既然是先天不良，就靠后天努力了。为了克服口疾的问题，我每天很努力地练习发音，还参加了正音班。一开始我只敢对着路边的小狗小猫讲话，等到了有了明显的进步，我才敢鼓起勇气不断找人讲话聊天。慢慢的建立起自信心，就开始觉得自己跟大家并没有不一样。今天主要是想跟大家分享天生我材必有用这句话。口疾本来是我的缺陷没错，但是我没有因此被打倒，反而比别人更努力更认真。最后我可以大声说，当缺点变成了进步的原动力，就成了优点。谢谢大家今天听我说话，将来有机会还希望能来跟大家分享更多的生活经历。谢谢你今天特地来一趟。天生我材必有用，把缺点变优点。老实说我的缺点是太讲话，要怎么样变成优点呢？希望听完王叔叔刚刚的分享，大家能够有所收获。哦，对了，差点忘记，这学期啊，学校要举办校内演讲比赛，每班要推派一位同学参加，有人要自愿参加吗？老师，我这么爱讲话，最适合参加演讲比赛了。小乖，演讲比赛不是单纯讲话就好了，还要注意起承转合，言之有物哦。起承转合，言之有物，我知道了，我会去图书馆找资料，也会问老师。好。如果你是真心想参加比赛的话，老师啊一定会帮你。
但是呢，你要先答应我一个条件，以后上课都要专心，不能讲话。好，我答应。哦。哦。那我们就决定推选小乖代表本班参加演讲比赛了。大家下课。下课了，走吧。哎，小乖，你想把爱说话变成一种优点是吗？真是笑死我了啦！哎呦。对啊，而且不是爱讲话就能赢得演讲比赛，根本是两回事吧。放心，没关系，我会证明给大家看。今天我要教大家的主题是天气。哎，我跟你说，不行，老师说上课讲话就不能参加演讲比赛了，我要忍耐。要多准备一点资料才行哦。哦，我知道了。看来小乖真的说到做到了呢。校长、老师、各位评审、各位同学，大家好，我是小乖，我今天要演讲的题目是……小乖啊，你刚才……各位同学大家好，演讲比赛马上就要开始了，让我们欢迎一号参赛者。各位老师，各位同学，大家好。我今天要演讲的题目是……你觉得呢？蛮不错的。各位同学，现在公布本学期演讲比赛前三名的得奖同学。第三名，小乖。哇，老师，我做到了！太好了。你要继续充实自己，成为一个更有内涵的人，讲出来的话自然就不一样，更加言之有物了。我知道了，老师，我会继续努力的。老师，下次比赛我还可以参加吗？下次我想拿第一名。当然可以啊，老师也很期待哦。每一个人都是独立的个体，有缺点也有优点，试着把缺点变成优点，学习欣赏自己，肯定自己，天生我材必有用。好叔叔与坏叔叔。好漂亮哦。人还真多。小文，要抓紧妈妈的手，知道吗？我要看梅花鹿。小文，走慢一点。小文，小文，小文，小文。奇怪，妈妈呢？刚刚跟妈妈说我想看梅花鹿，我就在这里等爸爸跟妈妈好了。哇，你看那个花灯真的好漂亮哦。爸爸妈妈，你们在哪里？对啊，
好漂亮啊！真好看，真漂亮。小心点啊！小妹妹，怎么一个人在这里？你的爸爸妈妈呢？我不知道，他们好像走丢了。哦，原来是他们走丢了。知道你爸爸和妈妈在哪里？真的吗？当然是真的啊！叔叔，那我的爸爸妈妈在哪里？哦，其实你的爸爸妈妈在那边跟阿姨买项链，要我来这里带你过去跟他们会合。来，这条项链送你。哇，好漂亮啊！我们快走吧。不然你的爸爸妈妈会着急的。好了，我们快走。小文，小文啊！妈妈，小文，刚刚那个人是谁呀？他那个叔叔说要带我去找你们。小文，怎么忘记妈妈说的呢？如果爸妈不在身边，千万不要跟陌生人走。如果不小心走散了，就留在原地等候。爸爸妈妈一定会来找你的。给我看看这什么？妈妈不是告诉过你，千万不可以拿陌生人给的东西。你怎么拿了陌生人给的项链呢？是不是这条项链很漂亮？你很喜欢，就觉得那位叔叔是个好人。我知道了，还好我们及时赶到，不然那个人就把小文拐走了。是啊，真是有惊无险。如果再见到那个人，一定要马上报警，以免其他人受害。啊？怎么回事啊？走啊，跟我回家去。不要不要，我不认识你。就是那个人。哎呀，你干什么？快放开我啊！哎呦，姐姐，我注意你很久了，现在以现行犯将你逮捕，走。哇，原来那个看起来很凶悍的叔叔是警察，而那个和蔼亲切的叔叔居然是诱拐小孩的大坏蛋。真是太好了，坏人被抓住了。多谢警察，这样就安心多了。爸爸妈妈，我们去看台湾黑熊好不好？小文不怕吗？不怕。好，我们走。这一次我们三个人要紧紧手牵着手，不能放哦。好。哎呀，哎，这个是熊，这台湾黑熊的华灯。哎，真的假的？好漂亮哦。你看你看，哇。在这个世界上，有人面恶心善，也有人面善心恶，很难分辨坏人与好人。害人之心不可有，防人之心不可无。当家人不在身边的时候，不要随便接受陌生人的礼物和邀约，也不要搭陌生人的便车或跟人家走，随时提高警觉，保护好自己。NG 蛋糕。快点，晚了就买不到阿嬷喜欢的限量手工蛋糕了。今天是阿嬷生日，不管怎么样，我们一定要买到，一定要买到。
险了，我们过去帮他好不好？不要嘛，这样买蛋糕会来不及。可是那个婆婆跟阿嬷的年纪好像差不多哎。哦。好吧，但是要快点哦。谢谢你们啊，小弟弟小妹妹。好啦，我们快走吧。干真，我们快要来不及了啦，快来帮忙。刚刚不是说只是帮婆婆推一下回收车而已吗？为什么变成帮婆婆推车回家？我也不知道，我只是觉得婆婆很辛苦，反正就是举手之劳嘛。我家到了，这两颗橘子就送给你们吧，谢谢你们两位啊，年纪这么小，这么乖巧懂事。谢谢婆婆。完了，电工。婆婆再见。这不会是真的吧？阿姨，蛋糕都卖完了吗？对呀，刚刚卖完最后一份。你们今天放学好像比较晚哦。都是你啦，硬要帮老婆婆推车回家，现在还阿嬷没有蛋糕吃了。哦，哥哥不要骂妹妹哦，究竟怎么啦？哼，还不都是因为她，刚刚帮老婆婆推车回家才会来不及买蛋糕。原来你们兄妹两个共同做了一件好事才会晚来的啊。没关系，现在店里刚好还有最后一份 NG 蛋糕，本来是阿姨我自己要带回去吃的。哇，这个就让你们两个带回去吧。太好了，谢谢阿姨。老婆，你居然把我亲手做的蛋糕送给人家，那是要帮你过生日的，而且你刚刚居然还说那是 NG 蛋糕。哎呦，蛋糕你再做就有了，他们兄妹俩特地来买阿嬷喜欢吃的蛋糕，当然不能让他们失望啊。我故意说是 NG 蛋糕也是想给他们一个惊喜嘛。好吧，那我再帮你重做一个好了。谢谢丁丁跟珍珍帮阿嬷买蛋糕过生日。可是阿嬷，我们刚刚因为帮一个老婆婆推回收车，所以来不及买到你爱吃的手工蛋糕。对啊，店里的阿姨说只剩下 NG 蛋糕。哇，这个 NG 蛋糕也太豪华了吧，完全看不出哪里 NG 啊。我知道了，这叫好心有好报， NG 蛋糕变成豪华蛋糕。但是不管是什么蛋糕，阿嬷知道你们这么善良，就是给阿嬷最好的生日礼物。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有时候我们会因为赶时间或是其他理由忽视了身边需要帮助的人，其实只要将心比心，随手行善是很自然的事。我相信人性本善，好心有好报。你们呢？
旅游文化馆。刚刚坐了好久的车哦！哇，这里好像看起来好像很有趣。我们终于到了，大家排好队，现在准备进场了。还记得进到场馆以后要注意哪些事项吗？第一，不要大声喧哗，不要奔跑推挤，不要碰触展览品，听导览时要专心，不要讲话。很好，大家今天一定能有个非常充实愉快的客家文化之旅。来来来，导览解说要开始了，大家从这边进场，快快快，快点过来哦。现在我们到导览柜台报到吧。导览柜台应该在……老师，是不是那里啊？哦，大家好，今天的导览要跟大家介绍客家文化中非常特别的建筑文化。各位看到这边的屋顶了吗？有没有觉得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？对呀，我就说嘛，一定是这样没错。难怪，跟我猜的一样。我要听导览，不要听你们讲了。妈妈，我好无聊哦。不要吵，你带弟弟去那边玩。耶，追不到，追不到。这样跑来跑去好危险哦。请各位跟着我来好吗？各位看到的这个地方就是我们的展示区，请大家快进来，不要挤在门口。在展示区，我们可以看到许多客家风俗的工艺品，非常具有特色。请大家用眼睛欣赏，用心体会，不要拍照，也请勿碰触这些展示品。哦，妈妈，你看这个雕花橱柜真是漂亮啊。对呀，古色古香的。来啊，老伴儿，笑一个。明明就不能乘坐，也不能拍照啊。不好意思，请不要拍照。不好意思哦，请不要碰触展示品。啊。不好意思，不可以坐在里面。小朋友，你们没事吧？摔倒了有没有怎么样？没有摔伤吧？要小心一点呢。大家学到了什么呢？老师，导览人员在讲解的时候，我很想专心听，可是其他游客全都在聊天，吵得我什么都没有听到，好讨厌哦！这样也很不尊重导览人员。对啊，还有小弟弟、小妹妹到处乱跑乱叫。我一直分心注意他们，怕他们会跌倒受伤或是撞到人，结果他们真的撞倒花瓶了。到展示区的时候，我想要仔细看看那些工艺品，可是好多人乱摸，还开闪光灯拍照，明明都有贴着请勿碰触、请勿摄影的标示啊，就不能碰触也不能拍照啊。还有更夸张的呢，我看到一个老奶奶坐在展示的花轿里拍照，可是上面明明就已经贴有请勿乘坐的标示。更难以置信的是，最后我们要离开的时候，又在门口看到很多人踩在草坪上，明明一旁告示牌写着请勿践踏。这些都是没礼貌没公德心的游客，害我们逛了半天只能走马看花，对客家文化还是一知半解，真倒霉。很好，
看来大家今天都学到很多。虽然今天的参观品质不太好，大家没有办法好好体会客家文化，但是却学到了参观的时候应该有的礼仪。可是没礼貌的又不是我们。老师知道，就当今天这些游客是很好的课堂教材吧。看到他们呐，提醒大家优质的参观环境需要大家共同维护，学习当一个有文化、有公德心、有礼貌、守规矩的游客是很重要的。老师，我们可不可以下次再来啊？希望不要碰到不守规矩、没礼貌的游客。没有问题，下次老师啊，再另外安排比较冷门的时间，我们再来这里参观一次，好好听解说，好好体验。下次我们还要再来。大家好，内容丰富的博物馆、美术馆、展览馆、文化馆等都是兼具知识与休闲的好去处，但是并不是所有参观的游客都懂得遵守场馆内的规定。没公德心、没礼貌的行为不但妨碍了其他参观者，也显得自己很没有文化素养。良好的参观品质需要大家